口味田螺，香辣田螺，清水田螺。无辣不成菜，这田螺啊，走进咱们湖南，不抹上一点红能行吗？今天我们吃爆辣田螺。你这点辣椒，在我这是入门级。爆辣是我的底线，离我的座位还有这么远呢。是吧？你就别瞎折腾了，就这点辣，在我们村只能当小孩那种。呀，今天这个菜能治愈你们每一个嘴硬的人，赶紧动起来！田螺下锅焯水，放葱姜、料酒、去腥，焯水给它煮开，把田螺全部煮到脱盐。倒入干辣椒，再拿温水给它泡一下，切点姜片，把大葱切断，蒜子拍一下。起锅烧油，来点姜片爆香，再来点豆瓣酱，炒出黄油，再倒入田螺，把田螺跟豆瓣酱翻炒均匀，来点拍蒜、干辣椒、破辣椒，来点高度白酒，翻炒均匀，加2罐啤酒，来一勺盐、生抽、老抽一丢丢，加点蚝油，把味道全部和均匀，给它焖煮个几分钟。哎，你在放什么啊？哦，这不是爆辣田螺不下饭吗？早点下饭给它拌面吃。看到没？这个酸辣鸡爪倒出来就是一道菜，里面啊都是纯淡的酸辣椒、酸豆角，而且鸡爪都是吃过的。我跟你讲，拌着饭吃老香了都，吃起来口感酸辣就下饭。大杯大鱼大肉，客气你了。松茸汤汁放入大葱，加一点花椒油、味精，加点胡椒粉，给它翻炒均匀。敲碗嘞！让你们尝尝爆辣田螺，看着也不辣呀。就是不够辣，小样。不是好了。还是地大下饭。老板，这点辣算什么？还可以再加点辣。我这道菜就是专治各种嘴硬。爆炒蕨菜、凉拌蕨菜、酸辣蕨菜。这么多蕨菜，这山上的土包包怕都被你们踩平了吧？你是不知道，为了摘这点蕨菜啊，山都翻了好几座，身上都湿得稀巴烂。你看蚊子都咬麻了。师傅，这可是今年最后一批蕨菜了，你要是再不动来吃，就要等到明年去了。这有啥难的呀？我把它做出来呀，半坛子半年都不会坏，想吃啥时候拿出来都可以。今天我们吃香辣蕨菜。哇，翻1年都不会坏啊！是吧？你得教教我啊！行行行，这都不是问题，都动起来，动起来！这个蕨菜下面全部老了，我们只要中上顿就可以了。蕨菜下锅焯水，加一点白醋进去，再来几勺盐。
像这样辫子断绳就可以捞出来了，再用冷水冲一下。现在给它撕成2半。快听到鬼了吧？再把它们全部铺开晒干。再切点配菜。表面水分干了，差不多，把它收起来。晒好的蕨菜里面来点蒜片、小米辣、辣椒灰、花椒粉，加2勺盐、高度白酒，把它们全部拌起来，再加1层剁椒。现在就可以装盘了。快听到鬼了吧？把它放到阴凉处，这一盘就腌好了，给它做个小的蕨菜，把改刀切成段。起锅烧菜籽油，放蒜末、酸辣椒、花生碎，炒香炒香，倒入蕨菜。来点生抽、蚝油、味精、白糖，再来点白芝麻。这些等下炒个五花肉，再次起锅放五花肉，来一点点的老抽，再来点料酒，来点蒜末、辣椒面，倒入青红椒，倒入蕨菜，来点生抽、蚝油、味精，快听到鬼了吧？来点大蒜叶子。恰完的。今天可是实现蕨菜自由了啊！这小手蕨菜也挺不错的，根更带皮，根更脆啊！这个你明天拿来配早餐一绝。这小炒蕨菜好吃啊，就是你这一套做下来太麻烦了吧？我厨房有做好的现成的，想吃的直接去排。哎，师傅，这一样的蕨菜还得做什么菜啊？这个做法好多了。你早上你没味道的时候，你拿出来直接可以吃，然后你配个稀饭啦，早餐，对不对？